我是你越笨越爱的阿笨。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当马来西亚人和香港人分别用粤语来讲出这个 embarrassing 丢脸很丑的那时候会是怎样说的呢？马来西亚人会说好鱼啊，而至于香港人又会怎样说呢？失礼、丢架、落爆、失礼、失礼失礼顶，那个日文来的丢架，面就人哋俾嘅，架就自己丢嘅，落爆。有冇闻到阵落味啊？哎呀，煲窿粥啊！哎呀，你讲嘢唔好咁大声啦，鱼死啊，鱼死啊！哎，唔系鱼死，系落爆。所以我哋今日喺越笨越爱度学到。好鱼啊，失礼，丢架，落爆。我重复多一次，我都想有仔沟我，但我无人问津，好失礼啊。